怎么坏了呢？为啥坏了？为啥坏了呀？爸，为啥？咱俩要不要去帮帮那个爷爷那三轮车？咱去帮忙帮他催一下吧，啊，要吗？没问题。没问题啊。沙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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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沙宝。催一下子，催一下子。没事，哥们儿，这他妈罚款，动了，挺好气了从那边催上来的。啊！没事，哥哥，你们这孩子的嘛，没事，这玩意算的。没事，咱有大概有2、3分钟催上，是吧？你要去帮忙吗？我试试。你试试，你也拿手催好不好？好。咱俩一起催吧。 OK。OK。没事，走，走啦。马上啊，马上，哥们儿，我不带孩子催的那么快。好吧，好哥，你谢谢哥哥。没事儿，跟叔叔再见。再见。哎，再见，小朋友。咱俩刚才那个行为叫什么？交易助人。对。